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兰啊。今天去走一下亲戚，路过这里，发现这里有一条美丽的小河，还有一座百年的老孔窑啊。就发现这附近的村庄啊，灌溉这个农田都是不用电的，也不用油的啊，它只用一个水轮泵就可以把水抽到那个农田里面。现在我们走过去看一下，就在下面这里。在上面钓鱼，看一下这个孔窑，应该是有上百年了，很久了。这条河流很多这个鱼啊，大家看一片一片。这个地方太美丽了，我们先走上这个老孔桥去看一下。这个水轮泵自动抽水的，就在下面这里，有两个，有一个旧的，有一个新的。估计一个不够抽，然后村民又装了两个。先走到上面去看一下。看一下，这边还有女钓友在那里钓鱼。这条河鱼非常的多，哦，那边就很多人在钓。这个村庄在这里就是非常的好，天天有鱼吃。这条小河上面，这鱼的全部是成堆的。看一下，这是有往下面，往下面这个石头边，好多这个小鱼的。在这附近村就有口福了，天天都是有鱼吃，太好了。好，现在我们去看一下那个自动抽水的，不费电、不费油的那个水轮泵。下面这里就是一个旧的，这是很久以前做的，应该是六七十年代做的。现在看一下，现在水很大，所以声音，这个水流的声音比较大。做了一个闸门，这个闸门是不让水。
知道是谁发明的，太牛了。我们现在去看一下那边还做了一个新的，这一个是刚做不久的，还是新买的。这个水轮泵，这个水管这么大，应该这两个水轮泵应该供了好几个寸吧，应该是这附近的几个村全是靠这两个水轮，两个自动抽水的啊，灌溉这个农田，这个水就长高了，就大了，就有些看不见下面。好多这个东西掉下来，水非常的冰凉。这个管是这两个管全是灌溉农田的，不能做饮用的。啊，现在下面是清楚的看到这个风在转，这个水。啊，这个水摸这里就有感觉，水一直往上冲，它靠这个水的冲力，然后一冲过来，它里面那个水轮泵是有那个像风扇一样的液体，然后一直转带动它，然后水就直接冲上这个水管，然后到那个农田里面。啊，这两个水轮泵是60、70年代发明的，全靠这个水的冲力啊，然后它才会自动抽水上去啊，在这种小河边就能做了，而且是长期有水的。这条河是长期水不断的，一直都是保持这样子，除非放洪水的话，它水会高一点点。在附近村的人就很享福了，平时来钓钓鱼啊，或者是游泳啊，都是非常的好。特别它做刚好这个两个水轮泵坐在这个拱桥下面，也是危险的地方，也是非常的好。现在我也再去走一下经济。今天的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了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